第一排的几位小朋友听得最开心了。这件事情告诉我们，传承相声艺术，娃娃扎起。我们接下来请欣赏由13级文学院的应届博士生文俊威和老会员黄善然为大家带来的相声《文章会》，掌声有请。刚才的2位演员呢，表演的非常不错。哎，这回换到我们来了。您知道我是干嘛的吗？您呐，您是说相声的。这骂人不带脏字儿的。哎，我是个文人呐。文人啊，这不会上演。就这个脑袋，说他是文人。我文人怎么了？不是你哪儿有文人？我文墨之人嘛，是不是？不是你怎么你就是文墨之人呢？我呢我们好些个那个有文化爱好。有爱好就算文人。哎，您都有什么爱好呢？像我们平时经常的要看看书啊，看书、阅阅报啊，习习字啊，捉捉棋呀，捉棋还得那个舞剑呢，弹琴呢。哦，您这文人还弹琴？那当然了，我们特别爱弹琴。哦，您都什么时候弹琴呢？我每天都得弹的，每天都得上那2主楼弹琴去。不对，容易挨打。挨打干嘛？2主楼人家是自习的地方，你怎么能弹琴呢？我的琴房就在2主楼嘛。你知道2主楼那儿您还有琴房？每天都得去啊。是，按时按点儿。有时候得去早了不能马上弹。我怎么呢？你得看整点儿。还得整点弹琴。你看表啊，9点40了，是整点弹琴了。坐在钢琴前表啊，是，梆梆，梆梆梆梆。这就弹琴了。过了20分钟了到10点了，拿起小提琴来，您上2主楼给人家打铃去了？弹琴嘛，还雇人打铃，就费没处花去。都我演奏的嘛。那这都是您文人爱好。文人爱好不是，你光有这个不行文人你写文章，当然我们也得写了。您也写文章？没事，我就上马路边上写文章。不，马路上。对，行。没有人在马路上写文章。我们就，你这人不懂文学，你怎么能在那儿写？你不怕喝风了？深入生活，你懂吗？忒深入了。书房你哪儿写的？跟你说不了这个。不是你怎么意思？我们自个儿就搬这个小马扎再找个纸箱子，这纸箱子得硬点。行了。什么？搬小马扎弄纸箱子你在这撅着写。你写过文章吗？我干嘛写文章？人家写文章都有书桌，你弄个纸箱子那不成题目。你这不懂，桌子那玩意儿多沉呐！那样你扛着写。沉呐！你说万一要城管来了，你跑得了吗？等会儿吧。什么？合着您这文人在马路上写文章躲着城管呢？不，我是得躲着他们呀。怎么呢？你想城管呐，是吧？城管城管着，他跟我老熟人了。老熟人你躲着他干嘛？一见面他就请我吃饭呢。我不爱搭理他们。行，这怎么说？到我端着箱子，走。行，多方便这是。行了，您就这样写文章写文章吗？那您都写什么样文章？写什么文章那得看顾客需要了。当然我们也得活着呀。写文章换钱嘛。那您这一篇文章换多少钱呢？这个我们的文章它不论篇。不论篇。那么您一本文章也不论本儿。论册也不论册。您论什么呢？论章。章不是。明白了您是网络小说似的。这一章多少字多少钱？不是那章。哪个章？你说的是立早章。对。我这是工厂章。一章。一章文章。这么一张纸的卖了。
那您这一张文章卖多少钱呢？卖多少钱？我这么跟你说吧，您说，首先我们得进货啊，是，对吧？就几千来的纸得进过来嘛，对不对？哎，有3毛5毛的啊，这进货价格啊，然后经过我们的这个加工润色啊，卖出去，卖20、30，对不对？便宜的5块的也有，贵的有50的，当然也不能太贵。你像有那个卖100的，那不开眼的啊，后来都黄了嘛，是不是？哎，合着您这个有卖20的啊，有卖50多的，对，还有卖5块的啊，这区别在哪儿呢？区别就是这个纸的质量的不同。合着不是文章，是纸质量不同，差别价格。你像一般的纸就便宜一点。像如果那纸的质量好，像铜板纸似的，那个就贵一点。贵了。还有一种纸它是那个你手摸上去有那粗糙的感觉，就像砂纸一样。不是您在砂纸上写文章，怕笔头磨烂了。不是，砂纸它有好处啊。什么好处？砂纸它不留指纹，知道吧？洗手的写不好。您弄的文章都是手印，那都不好，对不对？这就是您写文章。像我们因为我们平时就经常写文章嘛，对不对？所以我们卖的呢，主要都是现成的文章。卖现成文章。像有个买文章的过来了我现在问他是，您用什么本啊？不是，您说这不对，不对。您刚说了，您这一张一张的，您有成张的，干嘛还要人家本儿？直接给人家不就完了吗？你想我一张纸，还要带着，多容易丢啊！那丢了就不好了，对不对？怕人揉碎了，把那本儿拿来，人随身都带着一本儿啊。但我现在谁没有个本儿，对不对？大概这么厚吧，现在是越做越薄了啊。把这个文章夹在本儿里，不是夹在本儿里，那怎么着？你给它贴上去，对吧？您还抹胶蘸唾沫？不用胶啊？怎么着？我们那个纸它跟别的纸不一样。怎么不一样？你把它后面撕开来它带胶。你给它贴上去。当然了，贴得有技术啊。什么技术？不能进灰尘，不能有气泡。灰尘把这字儿给挡了。没法看文章了，对不对？看不清不行，来那气泡也不行。就影响它本儿的外观嘛。对，美观也不行了。我们有个办法呀。什么办法？你找一卡片儿，你这么推着，我问您是不是您这个文章根据这本儿大小不同你这文章裁的也不一样对。我跟你说，我个人我就喜欢苹果那本儿。苹果本为什么呢？它平整的。三星的就差了。对，三星是这样。您还有那个摩托罗拉的有没有？这个我们没有现货了。为什么呢？这用的人少了。没事，我给你现裁一个。行。我问您吧。您这干嘛呢？我写文章手机贴膜。贴膜写文章吗？这不是？还写什么文章？您这什么呀？您这还对面撕开，这不就是手机贴膜？这人不懂，这瞎说。我怎么不懂了？我跟你说，我们现在这个写文章的也都不好写了。怎么不好写？用句我们文学界的话说吧，叫刮风减半，下雨全完。有意思你碰上刮风下雨，我没法干。对，人家顾客都不出门了。尤其是你像，就有些我们同行他现在是比我好倒是。怎么不比你好？怎么呢？他们都在室内写文章，他们还是一道有楼。还有就是他们这些人不务正业。怎么不务正业了？他们不务正业不好好写文章。那怎么着？他们卖本儿，多混蛋！代卖手机，多混蛋！他们还卖那什么？卖什么？就那个那个塑料的，塑料的就是包着那个文章和那本儿的那包装。这行，俺多字儿手机壳就完了，也叫手机壳。其实废话，你就这个您还是写文章，写文章。我跟你说，别看我现在没他们挣多怎么了？当初在学校的时候我可比他们强。您还有学校？当然，我们都大学毕业的。大学毕业，您是哪大学毕业？我是交大的。这合理，这个你挑小子站不住。交通大学知道吗？您还是交通大学，那可是好学校。您在那儿上？我跟你说一人您说，季羡林你知道吗？季羡林不知
师上海交大呀？咱不说这个啊，季羡林啊，国学大师怎么了？对对对，大家都知道季羡林研究那个梵语，对不对？啊，对对，哎，梵语这东西太难了啊。哦，梵语。哎，你看现在都没什么人说了。哦，都会的人不多了啊。像我就会两句。您给大伙说一说梵语啊，梵语什么样？梵语，来两句啊。像那什么，牡丹花，花牡丹，少有花，花少有的，可以的花。就是梵语，反正花，学名叫梵语啊，根本没有那么学名啊。就是这位季先生啊，你说人家研究了70多年，了得吗？行了行了，我告诉您，季先生怎么着吧？我就是在这位季先生面前露的脸。哦，您在季先生面前还露过脸？那当然，您给说一说。那天季先生到我们学校来，我们校长是亲自出门迎接啊。哦，还出门迎接。哎，季先生他非常客气啊，跟我们校长说，贵校校长，请问诸位学生平时都有什么功课呢？我问一问。我们校长连忙把那个课程表递过去啊。季先生接过来一看，手工交大的功课，测量也是功课，测量手工，手工测量，测量手工，测量手工，两门啊，够用了，够用了。对，量完不手工啊，您这玩意儿。季先生又问吧，是。请问贵校校长，平时有没有给学生们讲一讲这个古典文学、诗词歌赋啊？讲的吗？我们校长回答了，每逢节假日，我都要给他们讲一讲这个唐诗宋词、汉魏文章，尤其是这个明清的典故。讲明清典故，哎，就是这个明朝和清朝，不是那些不是那个。那不是明清典故吗？是明清典故吗？怎么个明清典故？就是又透明又清楚，高透膜的典故，高透膜。不是哪儿明清典故是这么讲吗？季先生他又说了呀，既然如此，我在贵校出一道题目，请各位学生给我做一篇文章，不知可否？季先生他要考考我，给你们出题。当时我们学生听了啊，都是面带微笑，毫无惧色，满不在乎。季先生说了，这次出题呢，我有3个要求。哪3个要求？第一，座位要分开，不许2个人用一张桌子。这是怕你们抄袭，这没什么啊，我们平时都是1个人一个项目。对。第二啊，要求用墨笔答卷不许使用钢笔或者铅笔。看你们小楷的功力，这也没什么啊，不就是毛笔吗？对，我们平时都是用刀片戳戳子一样。第三，要求25分钟交卷，时间紧迫，用不了那么些时间。对，你们一秃一个。别看这样啊，这个题目还是太难了。什么题目？春秋题。春秋题难。每人就发1张卷子，是，不许打草稿，不能涂改。这卷子上要是滴在一个墨点儿，怎么样？这就算废了，太不容易了。不容易那是他们。我不怕啊，您还不怕？卷子发下来，我是研得了墨，填饱了笔，不假思索，是一气呵成。交卷。再看我们同学啊，有那个交卷的，是，也有没写完的。还有刚研得了墨的，太慢了。你看，我把那卷子都收上来，交给我们校长。得让我们校长先看呢，先瞧一瞧。我们校长拿过这篇来一看，这个字体不佳，这个词句不妙，我说词儿就行。这不错啊。不错。可惜啊，美中不足啊。怎么呢？有个字落了一笔。哪个字儿落一笔？那个人字少一捺。废物，您是两笔那少一笔。挑来挑去啊，挑了一张最好的。一看这名字，谁的？文俊威。就是您写的。我们校长把我的卷子递给季先生。季先生，请看小图这篇论文。季先生接过来一看，当时是大吃一惊啊。文章奇哉，文章妙哉，文章奇妙而绝哉。3灾的转8难了。贵校校长，请看令高足这篇大作，
季某平生闻所未闻，见所未见，由始至终一气贯通，下笔之术一笔不脱，犹如凤舞龙飞一般。诗中之妙句，并无半句抄袭前人寻章摘句，字字乃珠玉之价，可称千金难易一字矣。常云唐诗尽自汉朝文章，今有令高祖一人，三代兼全矣。古有唐宋八家，至今诗文之人无不效仿，无不羡慕。今有令高祖一人，后起之秀，盖世之文章，空前绝后之奇才，我恐那唐宋两代古人，身价若千万丈矣。嘿。掌柜的，掌柜上话，我就是那个老板，不是那个文人，哎，文人。您刚才说的啊，季先生那么夸您，什么意思？某白费劲了。一大篇什么意思？就古代有个唐宋八家，是，韩愈、柳宗元、苏辙、苏轼、苏老泉、欧阳修、曾巩、王安石8个人，这些人的文章他写的是最好的了。当然那是过去。那么现在呢？现在有了我这篇文章写文章的人那就不学这唐宋八家了，那么学谁呢？就得学我文俊威了。那这8家就算完了。当然，我们校长得客气，还得客气客气。季先生过奖。小徒这篇论文词句不佳，字体不妙，难登大雅之堂，不足以喻高人之目。先生过奖，我是正惭愧无地也。惭愧无地。季先生摆了摆手，不然，非也，非也。开枪！开枪！要飞了，打死！非不对的意思。不对了。季先生说了呀，以某之见，令高祖之文章，非但文艺远胜唐宋八家，其书法亦堪比苏黄米蔡。这苏黄米蔡又是怎么回事？就是北宋有4个书法家苏东坡、黄庭坚、米元璋、蔡襄，这4个人的书法在过去那是最好的了。这就是最好的。季先生夸我呀，夸您，令高祖之华汉，虽不及东坡之妙笔，亦可与米元璋为伯仲之间。以某之见，令高祖可称小米也。季先生，我们老师还得客气，还得客气。季先生，您是越发过奖了。小徒蠢材，既不敢比唐宋八家，又焉敢妄与米元璋为伍？况那小米占据国内外市场，领先科技，虽有雷霆之速，亦不可抢得，焉敢望而称之？得了，您是小米，我是小米，那咱俩拉拉手吧。你也小米，我是华为，我是。给你多少钱？好好做广告。不是，我问您您刚才说那么一大套这是季先生又夸您，您校长又客气您这文章到底怎么做的在座的大伙儿想不想听听他当初怎么做的这文章？大伙儿心念您知道在座的都是什么人吗？不是怎么了？人家怎么了？你知道哪个是文学院教授？那不可能。哪个社会院院士？保不齐哪个是那个前清的汉子？那季前都没赶上。哪个是那个龙图阁大学士？脸黑那位，没包红胡似的。告诉您，别说我念错字了就算我把一个字音念倒了大伙哈哈一乐，与我无妨于季先生和校长的脸上不大好看。行，甭酸了我跟您说在座各位大学里边都是有身份人人家乐还听相声听包袱的人家不是嘲笑您是吧？您在这儿说一说没关系，纵使有人乐那是乐我呢，我替您兜着，怎么样？那我再来念一念您念一念您这文章这个春秋题太难了，太难。你听着简单不好写这玩意儿。介绍一下。你像过去赶考的橘子呀，最怕春秋题。害怕这个。您说这橘子要怕春秋题那何况我这酸梨呢？没有水果的事儿，赶考的橘子。对。您说您这个文章念这个春秋题太深了。说一下，在座的
您要是文学院研究生的水平啊，也许您能理解。哎呦，哎，您要是本科的水平啊，恐怕您理解的不深。行，不如您高深啊，您给大伙念一念。行，念念啊。这个国学呀，它是个很严肃的事情。对，我们知道啊。希望大家在我念的时候，大家能够保持安静啊，手机关机或调至静音状态。是人该教的，这都是啊。您念您的文章，念了啊。这个还念不念？念，这么麻烦的。念。这个春秋题嘛，春秋题啊，春秋题就是正月为春，8月为秋，是当这么讲。哎，得先说这春。春天，和你漫步在盛开的花丛间。来话，请大家保持对国学的尊重啊，没法尊重了。夏天夜晚，陪你一起看星星眨眼。秋天黄昏，和你徜徉在盛开的花丛间。冬天雪花飞舞，有你更加温暖啊！你是我的小苹果呀！真佩服您，您念这一遍，您怎么没唱出来？这是筷子兄弟写的，还是的，我听着像小苹果吧，这玩意儿。不是，就您这个季先生都没听出来啊？我裸得早啊，季先生没赶上就去世了，让他蒙住了。当然，季先生他是非常高兴啊，还高兴。哎，他跟我们校长说啊，贵校竟有令高祖如此之奇才，与才子也可交臂而失之。那怎么样呢？明珠不可按头啊！一谋之见，让令高祖担任天大校长，您看如何？让您当天大校长啊！您抄着了，抄什么了？我抄？人天大校长好啊！好什么好？又累又不挣钱的。哪儿天大校长啊？是天大校长